今天在海边转悠的时候啊，发现一条巨型八爪鱼啊，目测的话有1米多长啊，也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导致它这个死亡的，所以说也不敢吃啊，只能在海边就地挖个坑把它给埋了，让它尘归尘，土归土。这，来来来，起来起来了，几点了还在这晒煤体呢？你看看你，整天的光知道吃，也不知道干活，你说也不跟老铁要双击，也不要关注的，你这打算干啥呢？你看看啊。如果老铁啊同意给你来个双击和关注的话，我就让你再继续睡觉。美丽吗？漂亮吗？我告诉你老铁啊，越美丽越漂亮的东西往往它都有毒啊，看着没毒在这儿，非常漂亮的一只小蓝花章鱼，我就摸一下啊，它有剧毒。你们说我是给它放生，还是回去给它爆头吃掉？双击评论一下。来吧，抖音的兄弟姐妹们，今天啊，咱给大家啊来个不一样的。今天咱们开一个棒仔，看看里面的珍珠到底有多漂亮啊！找找看，珍珠在哪里呢？在这个位置啊，我们把它挤出来。哎呀，太漂亮了！我的个妈嘞，兄弟们，看看漂亮吗？觉得漂亮给。